go。我们去见个粉丝啊，粉丝见完了之后呢，再去乡下。这个是菲菲，旁边这位是菲菲的妈妈。菲菲妈妈好年轻啊，39岁。菲菲呢，今年22岁，也就是说17岁就生她了，16岁就结婚了。嗯，粉丝刚好就在对面啊，在那个地方。先给他碰个面，但是粉丝不方便露脸啊。和粉丝见面交谈15分钟后离开。Go。好的。我们现在是赶到乡下去啊，刚刚呢见了一位粉丝啊，应该是从山东方向过来的啊。这个粉丝是来找老婆的，他今年刚好50岁啊，刚好50岁，应该条件还可以啊。因为我们也简单的聊了10多分钟啊，聊的时候条件还可以。因为赶时间，所以没聊多久啊。我来现在问这个女孩子对这个男的看法。问菲菲还是问秋莎？菲菲，First ask you okay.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him? Him? Yes. He said that he was, I think he called us for flexing around. He said we didn't ask even what you have, what you do, and he said I have this much money, I have this much house, I have big house in the capital city of China, and he didn't even ask for one coffee, which cost only 200 rupees. Do you think he's rich and he have a standard? No. 意思就是说他这个连10块钱的咖啡都没舍得请，但是呢，这个老哥在聊天的过程中啊，我们都没去问他的条件呢，他自己主动说自己有1000万人民币，然后呢，在北京啊有4套房，哦，但是姑娘们觉得他在炫耀，如果炫耀到了这个份上的话，照说一瓶矿泉水、一瓶咖啡都是一杯咖啡嘛，200的也就是10块钱人民币嘛，都不舍得请啊，觉得他有点小气。He tried to find a Nepali wife. Do you have any advice for him? If he do like this, he don't respect, then 不尊重 he can't find a girl. 他说不能找不到啊，意思就是说。If he only flex like this and he don't ask even one, he don't have to ask for coffee. He only asks, if he only asks for a water, also okay. No. 1块钱的矿泉水都没有问他喝不喝啊？我们再问一下这个秋莎啊，那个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him? He is. I also think he is little stingy. 有点小气。And he is trying to find Nepali girl. And he think if he flex like that, and if he have too much money, he think he can find easily girl, but it is impossible. He think he have 1 crore RMB, 4-5 house, but he don't have self-respect. He don't know how to respect people. And girls need, first thing girl need is a respect. 女孩子是需要尊重的。 He think he can buy any girl. 他认为他有钱的话可以买到任何女孩子。有钱。And he should change his behavior and treat girl nice, because he called us and he should ask for us. Coffee also, it is okay. Because he asked us come here, not I ask him come here. If I ask him come here, I will treat him a cup of coffee, water, drink something, some food. Because he called you just to flex. Yes. 女孩子就是觉得他考我们过来就是为了炫耀他的资产。Think in a 没有尊重女孩子。Girls are easy, so. 他觉得你们女孩子是很容易的。不尊重人的话，有钱也不行，也不愿意跟你说话。女孩子也不愿意跟他们交流啊。刚好当时菲菲的妈妈也在现场，你知道吗？ Oh yes, I forgot. We are only not there. Also, my mom is also there. Yeah, 他妈妈也说白了就是这个老哥的话没有尊重尼泊尔女性，觉得尼泊尔女性可能用钱就能买得到。
first impression is last 但是他 impression. 妈妈来的时候，因为我们是先见了另外一个朋友嘛，虽然我们不是纠结他一杯咖啡，我们已经喝过了，但是他妈妈一来，我们立马就给他妈妈点了一杯这个咖啡，你知道 So it's awkward behavior. awkward。所以说，不管你是30岁、40岁、50岁，娶不到老婆呀，不能怪女人。我真觉得不能完全怪女人，也不能怪女人彩礼太高啊。可能这个人可能本身有点问题哦，真的不尊重女性啊，是吧？因为我本身又不是收你中介费的，如果我收了你10万块钱中介费，我肯定是屁颠的去找你的，还在乎你有没有尊重我，还在乎你有没有尊重女性，还在乎你一杯咖啡钱。因为我从始至终我都没有说过我要收任何人中介费的，你知道吗？但是你要是人品不行，或者说做人不行，是吧？基本的尊重都得不到的话，没有必要啊，没有必要去让这个事情给自己找麻烦。所以说，通过这件事情啊，大家应该明白一个道理啊，就是说年轻女孩子，其实你不需要跟她去展现你的实力啊。但是如果你是在相亲市场面对一个跟你年龄差不多的，这位老哥50岁嘛，如果他面对的是一个40岁或者说5岁的女人，那应该是很感兴趣的。你尊不尊重都无所谓的，但你有这么雄厚的财力，是吧？他是很有感兴趣。但是年轻女孩子的话，她真不看重这些东西，可能也许10年、20年后她看重这些，但是至少目前年轻女孩子，你不要在她面前过多的展现出这些东西，有更好，没有呢也没事，就这个意思啊。开到天黑，终于开到了这个八达岗乡下啊，刚好车没油了，加了5000块钱的油。今天的油价是171卢比啊，5000也就是250、260左右的人民币就能加满，能开很久啊，这车好省油啊。走了。已经到了这个八达岗乡下了，天都快黑了啊！不知道在不在家，给他发了消息说我今天要来啊，应该不会避而不见吧？嘿嘿嘿，好了，接下来的话就只能在私下里聊了啊，不方便公开聊啊。好。现在是尼泊尔的早上9点44分啊，粉丝落地的时间是10点40，还有1个小时啊。我先打车打到唐人街吧，因为昨天我没有开车回来，车是停在唐人街的。打到唐人街，然后取到车直奔机场。另外几个助理的话，他们今天都考试啊，菲菲也考试，然后那个伊莎考试，秋莎也考试啊。我现在在这里等着车。啊，刚好这里有辆出租车啊。Tommy, you can hotel? How much? 哎，200 OK. No, 200 very near, just 1 kilo. No, 200 OK. No, 200 OK. 200块，走了啊。先打到泰米尔取个车啊，因为我的车昨天晚上没开过来。昨天晚上是直播走路回来的，所以车子就放在那里了。先去取车，走。上车迫不及待自我介绍。佛祖啊，信封佛教巴拉巴拉一堆，意思加100信佛的要给300。交通有点堵，现在9点54分了，距离落地时间还有44分钟。等我取到车，时间还是有点赶的啊，还是有点紧，我得抓紧时间赶到机场。这个师傅刚刚问我是第一次来这里吗？一说到这个问题啊，我突然想起来了。如果说大家在尼泊尔打车啊，司机问你是不是第一次来，别傻乎乎的说是第一次 ，right？ 别傻乎乎的说第一次来啊，第一次来的话，他绝逼在下车的时候跟你多要钱的，要么就是没钱找零，要么就是啊路有点远，管的地方有多，要加个100、200的，你就说来了好几次了。他就不好宰你了啊，他就知道你是这里老油条了。
说白了就是要装作老练一点哦，不然的话你就不知道目的地，因为这里没有软件打车，很多人不熟悉，他不知道目的地的价格，很多司机都是自己喊的，动不动喊1000，喊500，喊800，其实很多时候200、300就能搞定的东西，还给你报3倍、2倍、3倍的价格。来，车子停在这里啊。现在已经10点整了，还有40分钟。我希望路上不要堵啊。今天起来的有点晚，因为昨天晚上去了一趟泰米尔，下播之后还去泰米尔见个朋友了，所以说睡得有点晚，起来的稍微晚一点。哎呀，这个钥匙弹不出来了。这会儿有点堵，先来一首歌吧，斩尽小曲儿开起来啊。这个车子带个空调啊，还带个蓝牙，我感觉这2个功能对于我来讲就够了啊。这些个排队的话都是来接机的，咱们直接去接机大厅去接，找个地方停车。这个是接机的，咱们直接进大厅去吧。One person。OK，sorry。它这个风扇开的有点大。OK，nothing。你直接进大厅去等啊。我跟他说好了，在这个3星的大牌子下面，就是这个啊。从天府飞过来的，我看一下几点钟落地的。天府过来的，现在是10点52分，10点40四川天府刚刚落地，10点42落地的，也就是10分钟前落地。提取行李的话，估计要20-30分钟啊。刚好这里有一个星巴克，哦不对，这里有个喜马拉雅咖啡，咱们先点杯咖啡吧。Ice Americano 2。Yes. Take away. Yes. 点2杯咖啡。我这个钱有点乱，刚刚那个风扇有点大。2 cups. Take away. OK。还好没有迟到啊，我还以为我迟到呢。我都不知道这个咖啡卖多少钱。285，相当于315块钱一杯，那就是600。还好15块钱一杯，这个比星巴克要便宜多了啊。OK。我得站在那里去啊。不然的话找不到人了。2 cappuccino. Do you want a having? 坐这个位置可能看不到人哈，还得坐前面来。在前面找个位置啊，这里。飞机是10点40落地的。现在还在排队啊，直觉告诉我应该就是这位了，接到人了啊！哎，我在握着手机呢，你先拿着咖啡吧。
来，握个手，辛苦。好的，你先喝个咖啡吧，都融化了，不着急。小什么？小孙。啊，对。好的，我在全程拍摄没问题吧？没问题。好，谢谢。先喝个咖啡吧，靠边吧。来，我就一个行李是吧？没有晚点，我看这个飞机落地的时间是10点42分落地的，现在是几点？现在10点35。啊，那还好，1个小时不到。走吧。今天就1个人了。今天他们都在考试，这2天是尼泊尔这个考试的日子。叫我董哥也可以。人已经接到了啊，走吧，我们去停车场，先往泰米尔赶哈。小孙，孙悟空的孙，啊，小孙已经走这边吧。这个没放糖的，这咖啡，喝得惯吗？不喜欢喝不放糖的。啊，这边咖啡都不喜欢放糖。我就因为你喝咖啡不放糖才早起。哦。昨天晚上睡得好吗？没睡着。亢奋啊！这是第一次来尼泊尔。对。第一次啊。温度怎么样？跟北方比？你是东北的是吧？肯定比东北热。热是吧？东北现在大概多少度啊？25度吧。25度，这里的话最高好像就30、32，平时都达不到32，所以还是个蛮舒服的温度。走这条路，停车场就这里。是第一次出国？不是那次。啊，去过很多国家。啊，对，去过很多国家。去过哪些国家？澳大利亚、新西兰、泰国、韩国。澳大利亚是旅游签吧？啊？是旅游签还是你去那里学习过？旅游签都是旅游签。啊，旅游签。迪拜、加拿大。我加拿大签你也有啊？10年。不是，护照有效期。旅游签嘛。好像加拿大的签证，我记得是护照有效期它就有效。加拿大我20年前去的，10岁去的。哦。那你去得着？那你这条件可以啊，10岁就能去这些发达国家。你今年是多大来着呢？33。10岁，我操，那都20几年前了。啊，对。那你条件还可以，你在国内不大可能呢，找不到对象啊。你在国内找不到吗？我就是。啊？想找国外的。想找国外的。好吧，你这条件给我的感觉找这里都有点亏，你知道吧？主要就想找你。好的，那行，那来了就慢慢玩也可以。啊，这个不着急。你那个签证填了多少天？90天，反正最长可以待5个月。如果有对象在这里，你可能要待这么久；如果没有对象，你待这里5个月也很无聊的，其实。啊？那还能找不着吗？如果你来了贴心慢慢找的话，没有问题，慢慢挑啊，慢慢找，慢慢玩。对，但是我就是不知道你这个要求怎么样，因为很多人来到这里眼光其实是很高的，一般女孩看不上，你知道吗？学历低的看不上，或者说这英语不好的看不上，农村的看不上，必须得首都的啊。好了，已经到车了，咱们先把这个行李先放车上，等一下啊。来，我来解个锁啊。今天可以租上吗？房子你先在泰米尔租下来呀。那个地方有没有房子我都没问，那房东时常都不在家的。我想直接租一个哈。好的，还有一个包也放进去了。来，坐这边，这边是右边。有点闷热，我先把空调打起来。就是要闷热的感觉。对，你应该认识阿超吧？阿超，博卡拉的。不认识。啊？不认识？没跟他联系吗？没有。那先抽根烟。在尼泊尔烟。不会抽烟啊？你不会抽烟？啊，那我先抽一根吧，我憋了好一会儿了，在里面不能抽烟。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先去泰米尔吃点东西吧，然后先让你住下来吧。好，先住。停车费160啊，相当于8块钱，不贵啊。这毕竟是机场来，首都机场停个车才8块钱。这是在上海机场停个车，那就不是8块钱起步了。走了啊，我们现在回泰米尔。先去泰米尔的话，你应该也饿了吧？那先吃饭吧。哦，你身高多少？我180。怪不得180的帅哥啊！我们现在是去饭店吃点东西啊，吃
吃完饭，下午喝咖啡啊。先去中餐厅吃中餐吧，这第一顿必须得吃中餐。你晚上的话，这个肠胃一下子还适应不了，可能会出现拉肚子这个情况。一般第一顿还是建议老老实实的吃中餐。这里办个手机卡先啊，这个卡费是多少钱的？卡费它有个20 G 的，有个88 G 的，88 G， 88 G 的1300。88 G 1300。1300卢比等于67块钱的样子。60多块钱，88个 G， 用1个月肯定是够的。他不搞直播应该要不了那么多，搞直播的话那基本上1个星期要一充。他不直播，你不直播吧？应该也会播吧？好，不一定，不一定哈。玩吧。好的。书接上回，去看看富二代自由行动2天的成果。先加个油啊！今天的汽油啥价？我看一下啊，178卢比加5000 ，178。然后看一下今天的汇率啊，178卢比除一个官方汇率是18.6吧？今天18.6，哇，9块5毛钱一升，92号汽油，是吧？这油不便宜了啊 ！Expensive you think? The petrol cheap? Expensive. 嘿嘿，他不知道，他可能没概念啊，他也不开车，也不知道。9块5毛钱，92号汽油，不便宜了，说实话啊。要是放到这个国家来讲的话，这一般人还真加不起，这1个月才几百块钱呢。关键我们中国9块钱的油，但是大家都能拿到几千块钱1个月的工资啊！你要这么算账的话，车子停好了啊，我们去见一下前天我接的那个中国的帅小伙啊，因为他是本科毕业的，英语很好，他自己也是很有意向，自己先去搭讪。他说，因为我给他指了几个地方，那几个地方都是良家姑娘出没比较多的地方啊，像这个皇宫啊、斗坝广场啊、侯庙、烧寺庙，这几个地方一般正经姑娘、良家妇女出现这里比较多啊。在这个地方搭讪的话，都是一些好姑娘。我现在去跟他碰个面了，看看他这2天的搭讪结果怎么样了。因为很多来尼泊尔的人呢，他是不会讲英语的，学历可能会偏低一点啊。那么他有本科毕业，再加上过4级的，那他英文水平应该是很高。他搭讪的话，应该是信手拈来啊，信手拈来吧。其实判断自己这个搭讪能力、搭讪水平怎么样，其实也很简单在国内也可以测试一下。在国内的话，你可以你熟悉的城市，在你熟悉的环境，并且大家都是讲中文的情况下，你去跟女孩子搭讪，会容易很多，是不是？你来尼泊尔搭讪的话，首先环境陌生，还有就是语言不通，精通英语那就另谈了，很多人是不通英语的，那这个时候你来国外搭讪，陌生的环境，语言不通的话，是吧？这个搭讪可能会有点难度啊，是不是？那我现在先去跟他碰面吧，约的是在这个路口这里碰面啊，看看他这2天的搭讪结果怎么样吧。来了啊，董哥好。好，行吧，那我们边走边说，找个地方坐下来聊一下。好吧，走。你这是健身了吗？今天？你今天健身了吗？没有，我。哇，你这个手臂好粗啊！我靠，都快赶上我的腿粗了。我在中国健身。来这边还没见呢。好的，你这个有没有去皇宫？去了几次？2、3次吧。去了2、3次。有没有搭讪到姑娘？今天约出来一个，谈了半天，好像他还得回去合计。对。那他就只能回去合计了。你直接跟他表白了？见面就表白？对。见面就表白那你挺大胆的。总共搭讪了几个？就约出来了1个。你意思就是说你搭讪了好几个，但是只约出来1个？对。大概总共搭讪了多少个？10个吧。10个约出来了1个。那跟我估的差不多。一般就是你加10个女孩子的联系方式，能约出来的也就是1个。对。有没有防备心呢？跟他聊天的时候？有。他有防备心？有。是吧？有些人有。有防备心。对。
好的。那你这搭上了也10个左右，有什么感悟没有？感悟还得是靠董哥提携。不，你先把我撇开，你自己觉得这个搭讪，有没有难度？还是说有难度？有，需要时间。需要时间。对。哦。得那个平常心。平常心，不能着急，就是说。对。我记得你是本科毕业的，过了4级了是吧？啊，对。沟通有没有问题？有点问题。沟通还有问题啊？你4级怎么会有问题呢？因为他们咖喱味有点重。哦，你听着有点不明白。对。那你讲的他们明白吗？也是不明白。你讲的他也不明白？能明白70%-80%吧。其实中式发音的话，还是比较好听、好理解的。对。去了皇宫2、3次。然后约出来了一个。都加了联系方式，这些姑娘？没有加。哎，你在跟他们搭讪的时候，有没有表示说我想加你的联系方式？加到了5个，只约出来1个。加了5个，约出来了1个。对。那另外5个你回去之后有没有跟他们继续聊天？有，但是约不出来。约不出来。对。你搭讪的都是学生之类的？都是学生。基本上出现在皇宫杜巴广场附近啊。我刚刚说到的这几个景点呢，基本上都是大学生居多。因为我就喜欢年轻一点，所以老的我也不搭。整体你感觉有难度吗？跟中国比起来，搭讪是中国搭讪容易一点，还是尼泊尔搭讪容易一点？那肯定是尼泊尔比中国容易一点。容易一点但也没有那么容易。但是你知道吗？在中国搭讪有个好处，就是城市你熟悉，环境你熟悉，关键的是语言沟通零障碍。对。在这里的话，我总感觉很多人英文不是很好，他这个沟通可能是有问题的，你知道吗？他在国内都不敢去搭讪，或者说搭讪都觉得难的话，在这里不熟悉的环境、不熟悉的语言，这个沟通起来估计是有很大的难度的。对，是不是？非常有难度，如果不会英语的话。是啊，这是本科毕业的啊，过了4级的，这是他这2天搭讪给出来的感悟啊。好吧，那我们就找个地方坐下来，再详聊一下，看看是什么个情况。来，你坐吧，你坐。好了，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咖啡厅，先坐下来了吧？那秋山，你先坐这里吧。来，你坐过去一点。约了一个女孩子喝咖啡是吧？能不能讲一讲这个过程的？你是怎么先搭讪的？就是皇宫皇宫搭讪完了，加了联系方式，然后约他出来吃饭。是当天约的还是第2天？第3天。第3天约的。我在皇宫见。那就是今天约的了。他在皇宫卖奶茶。我去连续喝2天奶茶，就跟他熟了。卖奶茶那姑娘，说不定我都认识，有照片吗？有啊。那里的姑娘我都认识。戴口罩是不是？对。我知道，那个女孩子她接触的中国人可能比较多啊。对。你给我看1张就行了，应该是戴口罩的，双眼皮。2个。对。哎，这个嘛，来，等一下，照片没了，我认识，就那个女孩子，就是这个啊，这个脖子上挂了项链的这个女孩子我认识啊，戴口罩的这个，等一下我再确认一下，还有没有别的照片？就是她，在我的段子里以前出现过啊，家庭条件不是很好啊，不是你都把人家带到宾馆，带到家里去了？对。这个。那就是这2个姐妹俩都是在皇宫摆摊，这2个是比较好搭讪的，因为她要做生意，所以说中国人跟她搭讪的话，她都会答应。因为我们之前在那里直播的时候，也会经常跟她搭讪、唠嗑，跟她开玩笑，照顾她的生意嘛。她在那卖奶茶的，你把她带到家里来，整个过程讲一下，分享一下。就是我跟她说，我可以请她当那个助理，一天1000卢比。然后对他同意了。完了，我说请他来家里谈一谈具体工作啥的。完了，我当时我就是送了他礼物，他也收了。礼物是什么东西啊？就是在中国买的化妆品带过来的。你这个考虑的非常到位啊！来之前呢，头脑灵活，给女孩子提前准备好礼物了啊。人情世故这一块，知道给重要的人带小礼物。准备了一些化妆品是吧？对。价值大概多少钱？100多块钱吧。那还好。礼物送了，然后饭也吃了，吃饭大概花了多少？吃饭花了100多。100多那还好，正常。然后
再怎么样？再我就跟他说，就是我其实是找对象，助理是那什么，助理其实就是对兼对象对，助理兼对象。但是他就说他不爱物质，就是他说他不爱物质，对，收了礼物啊，把他吃了饭，完了还拿了我1000块钱工资，完了又说不爱物质。我说那你就回家好好考虑一下吧，不让回家了。今天回去了，昨天？今天我今天跟他说让当我对象。是在面谈的还是发信息聊的？面谈。此时我内心一震，这要是一个女孩来的，我担心帅哥犯错，如果是我介绍的，我要负连带责任。就在家里说的。在家里就说的。对。说的是不是那个挂吊坠的那个女孩？不戴口罩的那个。对，她属于好聊天的那个。另外一个就戒备心很强，因为我在那条街，在皇宫直播的时候，我经常跟他们打招呼，我能看得出来，戴口罩的那个是比较难接近。有自己的想法的，我就跟他直接说了，但是他没同意，他说他不爱物质。不爱物质。对。我说那你不爱物质，你回家考虑一下吧，然后他就行。这个就是整个过程。对。那你有什么想说的吗？这个通过这件事情，我觉得就是他们还挺那个什么，挺口是心非的。口是心非。饭也吃了，钱也收了，东西也拿了，完了说不爱物质。再考虑一下。再考虑一下。但是他比较灵活，接触的中国人多。他不单单是接触了我这一个中国主播，4个中国主播在那里都会碰到他们。你可以把它理解为老油条，比较圆滑。这种是比较容易搭讪的。正儿八经姑娘搭讪的话，要比这个要稍微有难度的。因为我是在皇宫直播，在皇宫搭讪的，我当时就总结了，搭讪10个加上10个因为你搭讪10个不一定能加到10个联系方式。你大概是能加到，我去搭讪大概能加到6到7个联系方式，6到7个呢，一般我都是照着20-30个去搭讪的，然后凑满个10个15个，但是真正能约出来的就是1个到2个，约出来喝咖啡再去详聊的情况下，能同意给你工作呀，或者说愿意做你女朋友，这个概率还要再降一降的，其实还要降低的。其实你在这搭讪几天了，你应该也有数了，还是稍微有点难度的。那搭讪比较容易的话，就是泰米尔唐人街这一块。但是唐人街泰米尔这个词在本地人心中其实它就是个形容词。泰米尔女孩什么意思呢？就是不好的意思。本地的好姑娘，她是绝不会踏步泰米尔的正经姑娘。至少我之前在皇宫搭讪的女孩子，统一的口径、统一的答复都是泰米尔这里都是一些外国人，比较复杂，你知道吗？有很多女孩子为了这个物质，为了金钱出卖灵魂什么什么的，本地人都很清楚这个地方。在这里搭讪是容易的，但是这里搭讪你容易，别人搭他也容易，他可能就是我们常说的交际花。对。这就是这里比较搭讪容易。如果你只是来旅个游7天8天，那你在这里搭讪一下可以的。但是如果你是想正儿八经找女朋友找老婆，就避开泰米尔这个地方。去我刚刚说的那几个地方都能遇到好姑娘、正经姑娘、良家姑娘。这个了解的也差不多了，只是带秋莎来跟她碰个面。那咱们现在来问一下秋莎对她的第一感觉怎么样那个how you feeling about him? Yes. He's good, white, very tall. 非常的高，非常的白But I don't have too much time for others, only for my Jefu and sister. 还是那句话，只想待在姐夫身边和姐姐身边这都是问了白问嘛，是吧？那行吧，那个这个 So you don't want to be his girlfriend? No, sorry. 我问的也直接，他回答的也直接你不难受吧？不难受。不难受不难受。好，谢谢。那我觉得你跟他关系要搞好，挺好的。为什么呢？他是高种姓的圈子，他的圈子里都是跟他阶级差不多的，他几乎不跟低种姓的女孩子玩，他低种姓的朋友也少，那你呢也可以两头进行吧，你自己呢也可以继续去搭讪。你不是说你想干直播吗？对。其实也可以去磨磨脸皮，练练脸皮子，在街上搭讪一定要厚脸皮。你因为有英语的底子，你比很多中国人是有优势的。好吧，那行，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各位，明天再见来，好了，下期再见各位拜拜。